东风本田新一代思域上了混合动力，这本身是在意料之中的。我在意料之外的呀，竟然这一次混动的车是高性能版。你好，欢迎收看夏东评车。东风本田第十一代思域，当时我看到这个车的时候呢，我就想它到中国来投产，这一次不给思域上混动那肯定是说不过去的，它一定会上混动。果不其然，现在混动的来了，叫 EHEV。 但是没让我没有料到的一点呢，是这个混动的车型反而是它车系当中最动感的一款，叫竞速版，混合动力竞速版。这听起来还是好像还是有点矛盾，就是以前这种日系的车，它的混合动力的车一出来，旗帜鲜明就干一件事儿，省油减排，谈不上什么运动或者说性能。而这一次它落实到了思域上，它反而呢是有一个性能标签出现了，这到底是为什么呢？那这个答案啊，当然就是在本田的 iMMD 混合动力系统它的工作原理上。发动机在运转的时候，它绝大部分工况下它是一个发电机，这车里的这 2.0 阿特金森循环的自然吸气发动机就干这用的。而当它到了高速公路上，以80公里、100公里这样的相对比较高的速度匀速巡航前进的时候，这时候它的发动机才会通过离合装置接通，对汽车进行直接的驱动。因为在高速的工况下呢，电动机的运转效率就降低了，在这种工况下它不如燃油发动机的运转效率高，所以只有在这种场景下才会让发动机直接驱动车辆前进，那是最省油效率最高的这么一种状态啊。除此之外的其他工况，这发动机都是带动发电机来发电的，所以在大部分情况下我们在驾驶辆车的时候，实际上你在驾驶的就是一辆电动车，它的体感和你驾驶增程式电动车基本上是一样的。我们今天拿了这试驾车呢，颜色特别奇特。拿这车的时候琢磨，这车这算什么颜色呢？它是一种特别淡淡的雾蒙蒙的绿颜色，厂家给它的命名呢是叫碧玺青。咱们中国有一种传统的宝石叫碧玺，这是用一些华丽的词藻啊，是来描述这个车的颜色啊。这种颜色会让人感觉比较的明快和活泼，比较符合思域这个产品它的定位。但是作为竞速版呢，它强调的是一些运动性，所以在装饰上是有所不同的。你会看到它在后视镜的外壳上用了大面积的，好像是通过一种打磨的方式啊来形成的柔和的亮光的那种金属色。另外一特征呢，就是高亮黑的使用，比方说高亮黑的门把手，高亮黑的天线，还有后边一个形状更大的规格更高的高亮黑的尾翼。这尾翼的造型呢，可以说是这车身上最具有进攻性的、最显动感的一个零件。除此之外呢，就是它的轮圈，那竞速版轮圈它是配了18英寸的铝合金轮圈，并且呢相对于这种紧凑型车来说，它是宽胎225的，并且它宽高比也比较小，是45的，所以你看起来它的外观会显得它轮圈的直径很大，胎壁比较薄，体现出了一种运动感。另外呢，铝合金轮圈只有它的最外的边缘啊是打磨成亮光色的，伸下去的地方都是高亮黑，那么形成的这种撞色的感觉也是来凸显它的运动风格。
那其他的部分呢，我想思域这一代的车型大家都已经非常的熟悉了，虽然它是全新换代，但是上市的时间已经有一段了，作为最新推出的顶级的车型，我们主要就是要考察它这个混合动力给我们带来的驾驶乐趣能不能落在实处。新思域混动版啊，这个本田的 iMMD 混动终于放到新思域上。它这个上混动之后啊，发动机是2.0的了，2.0的阿特金森循环自吸发动机，再配上它的混动，这个系统它现在用了一个高能的锂电池，而且锂电池呢很薄，所以它在安放在车体当中的时候就可以很好的让这个车的重心降低。其实你大部分情况下你用的都是电机在驱动，像我现在这种在山路上驾驶这个过程，我开的是一个电动车，而且我听到的是什么呢，听到的是一个用电模拟出来的发动机的声浪，而且非常的运动，听见了吗？这电动机有184马力，315牛米，我觉得用于带动这辆思域这款车，那绝对是能让你感受到运动感的。而且你看它是一个紧凑型的轿车，左脚的搁脚板蹬脚板还非常的长，又长又宽，哎，所以你脚往那一放，那是特别自然的就蹬住它，啪往这车里一坐吧，我就觉得哎，有一种卡丁感，特别贴近于地面。这车非常的低矮，这一代思域啊其实非常的低，而且坐姿也特别的低，哎，就我就觉得完全贴在地面上乘坐的感觉，然后再抓着这个小方向盘，而且这握持的感觉呢又很饱满，刚刚好，又不会特别的粗。它这方向盘还很垂直，直径还比较小，转动这个方向盘的时候，它给你的力度还是一种很实在的这种力度，这个驾驶运动的感觉啊，就油然而生。相当运动化的一个座椅，很低平，然后靠背也很平，坐在这儿确实有一种坐在运动座椅上的感觉。但是它的座椅太软了，特别是侧支撑，它这个腿部的侧支撑有点撑不住。混动的电机的优越感是真好，它出弯时候加速的那个电机的扭矩的响应，整个的动力的响应，把它称为竞速版是名副其实的。因为你只要轻轻一踩踏板，这车落起来了，特别快。啊，比较好玩的就是它的现在的仪表都是液晶的了，然后中控这块也是液晶屏，它有一个智导互联，就是你把这个智导互联打开之后，你会发现哎，给你的都是正好你要用到的每样都有那么一个，你觉得正好够用，所以它有一种很强烈的机械感。你看它仪表也是，它那个智能驾驶辅助的这些显示，然后它的状态，然后它还给你模拟的那种发动机的声浪的声音等等，这些带来的一些效果是什么呢？专心开车，好好开车，享受驾驶乐趣，那就是这么一种感觉。它在车道里行驶的时候，你觉得周围的余量很多，供你调节的范围很大，而它有手动的换挡拨片。这手动换挡拨片啊，其实是调整那个能量回收的强度的。那如果你要是把车设定在运动模式，那么这个能量回收的强度呢就能够被固定住，这点我觉得是一个改进。以前它不能被固定住，但是现在如果我把它设定在运动模式下啊，那我用换挡拨片来调整，那如果我拨减号的话，它的能量回收的强度会增加，减速的效应就会增加，我在山路上开就可以更少的用到刹车了，在接近弯道的时候我直接收油门，它的车速就会比较快的降下来，然后这时候我入弯的时候就正好速度合适，我就走了啊。那如果说我想让它的回收少一点，我就拨加号，啊，那么这个时候它的回收就会减弱啊，那我就更多的是用到刹车去调整。其实呀，它这个试驾的结果啊，也是预料之中的，无非就是你再一次印证一下电动之美。
通过这种试驾，你就会发现这个电动机相对于内燃机确实是一种时代的迭代和替代。当我们去用电动机来替代燃油机为车提供动力的时候，它就能够很好的让一个轻型的紧凑型的轿车表现出极好的动力的体验。当然它就是一个竞速版，让你感受到这种运动的驾驶的乐趣。哎，你有没有发现啊，为什么在之前像这样的混合动力系统不能下放到思域这样的紧凑车系上呢？直到今天这件事儿才实现。你发现其实在之前呀，这个混合动力系统它所带来的价格的增长、成本的增量，在这种紧凑型车当中啊，它占的比重有点太大了。而且那时候没有其他的新能源车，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它更加的凸显，会让用户更觉得难以承受。但是在今天啊，这条件就成熟了，因为你像各种的新能源车风起云涌，那在这种情况下，当然顺理成章的混合动力系统也就应用在了思域这样的车系上，让给它的用户呢也带来了使用的价值。可能它现在面临的竞争对手就是那些用了插电混动系统的国产的车型，不过呢，我还是有着一种切身的体会，就是它给你带来的这种运动化轿车的驾驶的体验，还是在思域上的感觉更地道，啊，它给人们带来的这种精致的、成熟的产品的形态，啊，我觉得在国产水平的同类型紧凑型车上，还是需要花一些功夫才能赶得上的。这也就是思域混动它的竞速版所拥有的价值。好，感谢收看，欢迎关注 T 车帮，只为爱车的你。